前一直利用你杀妖炼丹，吞噬妖元，以致妖气纵横，唯有以此炼锁住，否则数百里外生灵涂炭。从小我就是为了捉妖而修行，也一直以为这就是我的路，可如今才发现这一切都是骗局。别再喝了，若是想要逃离或者想发泄，我和余墨都会陪着你。我不知道我未来的路在哪里，小娘子终于想通肯嫁给我了。看你涂小红嘴唇的样子也挺可爱的嘛。这不都是你出的馊主意？还不是因为你想保护你的师妹，说猫妖的妖力深厚，怕伤到她。喂，要不是为你散尽了修为，这等小猫小狗算什么？燕丹，别忘了，他是应渊帝君，不是唐州，他只是在罹难，早晚都要回九重天的。